脚跟啊！再看一次，看一下转身，太阳穴啊！邱金良这招神龙摆尾用的出神入化，让人防不胜防。无数对手都曾因为这一招成为邱建良的手下败将，邱建良也凭借超高的拳商和过人的拳腿功夫，常年霸榜世界羽量级第一，成为中国搏击界的领军人物。然而偏偏有人天堂有路他不走，地狱无门他自来，咄咄逼人的向邱建良发起了挑战。没有错，观众朋友们，这次来挑战邱建良的家伙正是眼前的肯姆罗宾啊，德国排名第一。那么赛前这个肯姆罗宾也是狂言，他来自于德国啊，修理坦克他非常擅长，本场比赛要把邱建良打成破铜烂铁。因为邱建良的这个外号啊，观众朋友们，就叫做坦克啊，所以说对方太狂了。好，比赛马上开始，看一下本场比赛邱建良大战这个德国排名第一的肯姆罗宾啊，有怎样的表现。好，注意看，哇，这个真是有杀气的感觉啊，两个人都没有什么表情啊，都是带着一股气儿，带着一股火。那么双方最新的战绩呢，对方的肯姆罗宾啊，黑色裤衩的肯姆罗宾呢是8战全胜，而最近邱建良的话是13战全胜，其中包括啊9次 KO。 看起来的话邱建良的战绩还是要更优势一些。好，注意看，红色拳套金色战袍邱建良，黑色拳套啊黑色裤衩便是肯姆罗宾。不急的一个热爱，一个决心啊，在这个艰苦的环境里面呢、啊、一直训练，哎，这是也体现出来一个武的精神吧。是，哎，在这个邱建良呢本人是做泰拳选手的，但是在这个自由搏击的比赛中呢，他认为这个泰拳和自由搏击更像白酒和红酒啊，大同小异，因人而异，各取所需，整个格斗啊他希望能探寻到自己独特的具有泰拳风格的自由搏击风格。对，目前这个阶段呢、啊、邱建良已经到了见山不是山的阶段，因为他要把他一个比较复杂的技巧慢慢修正啊、哎哦，返璞归真。因为在这个擂台上呢，我们看邱建良一直在绕着这个绳圈在移动，哎，当然这也是一种战术，他会左移右移啊，找机会。那这场比赛我们看肯姆罗宾的体格和块头呢，明显是要比邱建良大上好几圈。随着比赛开始，邱建良也是避其锋芒，和对方打起了游击战。啊，邱建良的这个移动步伐是非常厉害的。那么之前也有很多对手呢会被邱建良这种灵活的步伐带乱节奏啊，从而呢稀里糊涂的输掉比赛。其实哎呦，双方啊都是高的高来高去啊，邱建良现在又开始进入自己的这种节奏，前后的直拳接踢扫，前后的直拳接高的、非常漂亮。对，有一个叫 body kick 啊，先打腹部啊，再打头部。我们可以看邱建良在出低扫的时候呢，这个前手有一个非常明显的这种掩手的动作啊，这是他泰拳的一种痕迹。但是刚才的那一套组合呢，又是自由搏击风格非常的明显。然后罗宾也盯到了最后一啊，漂亮！哎呦，对方的这肯姆罗宾啊，观众朋友们，抗击打能力的确是不错啊，能生吃邱建良的后手拳，然后呢是完全没有感觉。好，那么在这个阶段看邱建良已经不再游走战术了，而是选择和对方顶着打，现在就是一个顶牛的状态。好，漂亮，连拳带锤飞膝，哦呦，再落地之后接后手重炮，转身边腿，哇，邱建良的这个打法真是行云流水啊。但是现在有个问题，就是邱建良呢有一些打不动对手啊，这肯姆罗宾很硬，对方在吃了邱建良多套连击之后啊，没有感觉，而且还是匀速的不断推进，这个家伙太恐怖了。以拳法而言呢，这个邱建良的发力比较集中了，比较漂亮。哎，从里面出来，邱建良扑上去，漂亮连击。啊，邱建良比上一回我们见到他这个准备的更充分，整个人斗志更强盛。这一回合啊，邱建良拿下来了。好，第一回合邱建良用自己灵活的头脑以及超高的拳商啊，把这个肯姆罗宾耍的是团团转啊。对方虽然说有着啊这个非常强大的一个推进能力，但是没办法啊，邱建良呢我们避其锋芒，该打的时候打，该退的时候退，所以说第一回合有效打击上来讲呢，邱建良是有优势啊，理论上来讲应该是拿下了。好，接下来看一下双方比赛第二回合的精彩表现，精彩对局，看一下这一回合邱建良会采取什么样的战术，到底是进攻呢还是防守呢还是游走呢。漏洞啊不见了，找不到了、手摸起来了、刚刚被抓到一次、刚讲完就被抓到了。
相对来说邱建良更敢出动作，而罗宾打得更稳一点。哎呦，别跑别跑，这个不要逞强啊，他对这一招不太熟啊，重心的位置不对啊。双方啊，漂亮啊，这个太漂亮了，前后前接后腿的低扫很经典，但是很有用。好，我们看第二回合，邱建良在进攻上的质量呢依旧不减，好漂亮。哇，这个全体进攻啊非常的快，虽然说呢还是打不动啊，但是没关系，说打些分数也是可以的。而且邱建良拿手好戏啊，这个神龙摆尾我们还没有用啊，这个杀手锏还在后面。但是看这个科姆罗宾呢还是一个双手抬高啊，缓速的一个进攻态势，这种进攻是非常可怕的，因为这个科姆罗宾呢会刻意的保存体能，他会整场比赛啊都是这个强度的，你看慢慢的推进，这种推进呢虽然说没有来的那么快那么迅猛，但是他给你的压力啊是一直都有的，力量啊贯穿不够啊。这个飞膝啊，然后这个罗宾啊就有点比较耍宝，近身了之后但是没有攻击。一方面罗宾在这个身高臂长上比邱建良高呢，邱建良打进去以后呢对罗宾就不利了，对，他只是把自己送过去啊，给这个邱建良打，对方的确是只是单纯的啊这个送进来让邱建良打。这科姆罗宾出手次数并不是很多，但是他的每一次啊都是重击啊，所以说邱建良还是要小心，提供了一个非常出色的表现，真的是力度跟速度都做得非常好啊，特别是把泰拳的那种硬打得非常的出色，而且是比较现代化的一个泰拳啊。第二回合邱建良依然是保持这个优势。好，观众朋友们，双方的比赛来到第三个回合，那么前两个回合邱建良都是优势啊，第一回合是巨大优势啊，第二回合的话是略微优势。哎，这个什么情况，自己 Q 自己吗？这是科姆罗宾一个神龙摆尾把自己踹倒了，没见过。好，看这一回合呢，科姆罗宾在进攻节奏上也是稍微的加快了一些，再用这个小刀一刀一刀在割这个科姆罗宾的肉一样，是小刺刀啊，身体里面啊，不是只有割表皮啊，哎，没错，伤到内脏啊。邱建良今天状态调整的真的是非常的好，在中国国内67公斤级这个比赛的这个级别里呢，我相信邱建良已经拿到了自己的一席之地，就并且向最强的那个方向那个高峰在冲刺。虽然说这个科姆罗宾啊，观众朋友们，防守的确是固若金汤啊，但是这个光挨揍，那不反击的话，他的确是没什么胜算。好，观众朋友们，结束了本场比赛，邱建良一个霸道的神龙摆尾，用后脚跟啊敲击了科姆罗宾的脑袋，拿下了对局。这位来自德国的修理师啊，号称是坦克工程师的家伙，被邱建良狠狠地炮轰了一番啊，太精彩了！那么恭喜邱建良，咱们下期视频再见。